你当过民政局局长，你现在又是市议员，论在场没有人比你更熟悉一个市府的运作。第一件事情，高虹安的逻辑很诡异，他们辩解逻辑很诡异，说我没有要办新竹市的跨年，所以就没有桥跨年这件事。这个逻辑是死掉，为什么？新竹市议会明明对不对？新竹市文化局的追加预算，追加预算多少钱呢？32507千元，就是320万元。好，多少钱呢？320万元要干嘛呢？追加办理跨年活动经费。好，这第一件事情跟大家讲，在市议会上追加预算代表什么事情？第二件事情，我后来发现新竹市从市长到发言人都是一群普龙工，真是一群普龙工，这是什么样的悲惨的状况？你要跟副市长道歉，他还很正常。对对对，副市长是正常的，除了副市长之外，真的是一群普通人。市长坐保时捷，住豪宅，觉得没事。然后呢，他的民政发言人，未来的民政处处长说不识字，看不到公务人员申报下面第一条，就说配偶要申报。那里面呢，搞得狗屁倒灶，连自己的文化局局长，对不对？说要踢爆高虹安，就第一条就自己的犯罪证据。3月27号议会通过跨年追加预算后，3月30号联络学弟学妹来当主持人。你通过预算要招标，你招标后你也不能干涉谁来当主持人，是厂商要依据他的决定来弄主持人。然后呢，自己说自己的 LINE 对话记录中毒，然后不见了。然后呢，他自己还说什么呢？他整个那个什么不知道，要找电视台来申办，他觉得很不合理。永宏哥，以你对于一个市政府的了解，这是不是很荒唐的一个组合？我觉得新竹市政府很像一群乌合之众，真的是，真的是一群乌合之众。但是更严重的是，大家知道吗？新竹市是台湾的平均年薪最高的都市，对，新竹市是台湾工程师最密集的都市，对，新竹市是台湾高学历最密集的都市。本来所得最高在我们林志杰老师旁边，饱和力，光是我自己的同学的太太，我的学妹，一堆人现在都在交大教书，但是所有都在我们在台北念完大学，然后现在全部跑到新竹，结果是出这样的市长，匪逃匪的市长，找了这样一群乌合之众，然后唯一正常的就是我们的那个刚离职去职被去职的这个副市长，竟然还说他看不懂公文。我看这里面唯一看得懂公文就是我们的副市长。好，我现在讲这个，这严重在哪里？第一个，他说谎是说没有要办。没有要办，你干嘛要追加预算？对，而且很重要的是追加预算它追加预算通常你没有的科目你很难追加，对，所以它一定是在本来就有的科目之下，就它可能本来就有一些节庆的，对，本来有一些节庆的活动科目，你才会去追加，你没有办法去创造一个新的，就我本来没有编的这个科目，比如我去年没有编的科目，我今年通常除非是遇到重大的危难事件，我没有办法去办追加，这依据我们的会计法很清楚。第二个哈。证明他说谎之外，第二个我刚刚有讲说，我为什么讲说这个是双手掌制，这个实在是很奇怪。你如果要办跨年活动也可以，但是你怎么会让一个编制上没有不存在的 Jack 来讨论呢？这个是非常奇怪。他是市政顾问吗？还是他是市长办公室主任？还是他什么身份？这个 Jack 就是李中庭。我刚才讲 Jack 做事谁来当？看起来 Jack 做事就是要钱康明来当嘛，所以就说预算编在你那里，但是怎么办要来问 Jack。 对，所以钱康明也自己知道，这莫名其妙嘛。钱康明觉得说莫名其妙，好，那你办，那就你办啊。当钱康明后面的所有提出证据只是证明说真的有要办这件事情，对，但我觉得这有要办这件事情不是重点，重点什么？重点就是要办这件事情到底挡了什么财路。我真的觉得钱康明要跟大家说清楚，现在大家也很关注的第一个是什么，你看他说这是 Jack 给他的对话，他钱康明脸说，钱老师谢谢你这段时间的帮忙，你的这个在配合上还是跟当时想的不一样，你看看什么时候辞。这两个重点哦，配合上跟当时想的不一样，到底要配合什么啦？这是最重要的嘛。现在既然其实我相信文化局有很多的活动，这个跨年晚会本来是城销处要办，移到文化处去办，好，是要配合什么？我觉得这个要讲清楚哦。我觉得钱康明可能还有东西没讲，是要配合什么？跟当时想的不一样。或是过去曾经配合了什么？对不对？你们曾经配合了什么？或还有约定要配合什么？然后后来跟配合程度跟想象不一样，或说好的不一样，这个要讲清楚。配合什么？第二个，既然不配合，
那你什么时候辞？我的天哪、啊，市长都不会这样跟局处长讲哎、欸。哦，你说，就像我讲的，李宗廷这边说，那你什么对不对？那你同一句话、啊、我不会辞职，是高虹安找我的。李宗廷直接问，那你什么时候辞职？而且他中央这个对话的脉络，他下个礼拜就会告诉你。对，他对话的脉络就是说，你配合上跟当时想的不一样，同一个时间的那个对话，最后才讲是不是？你看你什么时候辞？哇塞，就是这个就是什么？不是 take it or leave it， 这个就是配合我 or leave it， 配合我办就离开，你不配合就叫你离开。你说市长都不会这样跟局处长讲，市长怎么可能？局处长是你找来的，你要尊重人家，你要很委婉的讲说我们另有规划或什么。对，你是直接这个呛呛说，因为这直白的讲就是你不配合啦，可以走了啦，你不配合啊，你可以走了。对啦，所以他就回答他说我不会辞，我是洪安找来的，要洪安讲。哇，李宗廷真厉害、欸，马上说。他下个礼拜就会告诉你，这到底是垂帘听政还是双手掌制？当然双手掌制是我开玩笑的啦，有兴趣了解双手掌制请看我的学位论文，有讨论过、哎、但是重点是秀学历，新竹市里面就是有两个老大，有两个老板，一个叫高虹安，一个叫做 Jack 李， Jack 李，李宗廷，一个这个不是市府编制内的人可以瞧事情，可以要求局处长要配合，然后全新竹市府的人都知道，你说这是什么样的体制？刚刚讲说双圣临朝就是李治跟武则天了、啊、那也许因为他民众党就是柯文哲讲他们耶稣会，你知道？耶稣会哈，这个我们基督教就是你知道天父、天子、圣灵三位一体哈，所以他们可能柯文哲、高虹安、李宗廷三位一体，所以大家都可以代表公安发言，这是不对的啦。但我刚刚讲不对，不只是你这样子干政哦，这后宫干政是不行。最重要是我刚刚讲说。你预算上有编，你就公然说谎，你说没有办。第二个到底是配合什么？我觉得这件事情是要告诉大家的。也许钱康明过两天会讲，也许李宗廷或者高虹安他们在接下来的东西会不小心讲说，因为我最近发现他们就是急了就乱讲话，对，急了就乱讲话，乱讲话就多出一个新的东西。所以我觉得高虹安包括李宗廷，从名车、豪宅，我真的很想。他那个豪宅应该有三房嘛？那李宗廷你来不及了，你现在排队排一百多名的啦。我想说要去领个号码牌，我会来不及了啦。我跟王一川前面，然后现在又多了一个这个滥用市府资源是在瞧。最后我讲刚讲说的，因为你市府办活动确实可以跟民间募款，这个很经常的事情。从绕军到办升旗典礼，到办什么博览会，城市要发展可以跟企业募款。重点来了。那到时候这募款是谁出去？是文化局出去募款，还是这个 Jack 你出去募款？所以我还要再重复一遍：小丁做事小丁当 ，Jack 募款谁来当啊？这个是高虹安跟新竹市政府跟 Jack 你要告诉我。